婉婉既然回来了，这桩婚事自当还给婉婉。哈哈，你的未婚夫是高官之子，婉婉嫁过去便是高门贵妇，无人敢欺。我是流落在外的真千金，一朝回归，父慈母爱，不似戏本里那般苛待亲女，偏宠养女。姐姐在外面吃了那么多苦，我想想便心疼的几欲窒息，自不敢霸占姐姐的婚事。千野哥哥，以后你就是我姐姐的夫婿了，一定要好好待她。明珠，我目盲心明，只怕我这未婚夫与那便宜妹妹早有私情，我对这两位陌生人情感平平，本欲成全，偏他们纵恶伤我。这是哪家千金啊？竟如此倾城美貌！这便是我那刚寻回家的姐姐，她双目失明，你们要仔细看顾，莫让她摔了。哟，原来还是个瞎子啊！这些闺阁女子也太坏了，爷，您可要……别急，一个双目失明都能入京寻亲的女子，未必是个任人欺辱的软柿子。你个瞎子，你敢打我！不好意思啊，我刚才以为有只恶犬要咬我呢。你还敢骂我是狗？笑什么笑？哼，本小姐要告到衙门去，说你无故欺人。小姐都说我是个瞎子了，自当不是故意的。这江家刚寻回来的嫡女倒是有意思。哎，我刚才看到了，青野兄，你这新的未婚妻容色可谓倾城啊！你何苦闷着脸呢？一张脸还算能看，但她一个盲女，又是乡下来的土包子，怎么配做我正妻？若纳为妾，倒可考虑，只不过我那老泰山绝不会同意。你们谁若能勾引得她主动退婚，本少爷那匹西域汗血宝马便赏给她。一个乡下来的盲女，一没见识，二无眼珠，要勾引她移情别恋还不容易？青野兄，你速速把汗血宝马送到我府上吧。谁？哎呦！江小姐莫激动，小生见你行走不便，忍不住怜香惜玉。你索性扔了拐杖，以后我来做你的依靠，如何？这位公子，想必你家厨娘做菜都不用放油了吧？啊？什么意思啊？笑死我了，人家嫌你油腻呢。废，一个乡野丫头都搞不定，不然小公爷去试试。都说小公爷是蝶仙下凡，迷倒妇人少女无数，想必这江家嫡女也不例外。各位高看我了，就算潘安之貌，也难向瞎子抛媚眼。不比相貌，单论才智，小公爷也是第一。小公爷若出马，定能拿下那盲女。你又凭什么让我帮你？我知道你在找。可机会来了，小公爷，速速英雄救美。不急，你到底是不是真要帮忙？即刻去救，人家只会觉得你别有居心。高，实在是高。怎么回事？姑娘当真是个妙人儿，今日2次皆被你惊异。京城里的闺阁千金，少见像你这般会游说。我到底不是京城千金，自小长于乡野，爬树下水，无所不为。江姑娘能够自救是令人钦佩，但穿这样出去亦有损声誉。江姑娘不要急着推拒。海誓山盟的人已不在身侧。咱们府里怎么能放死人骨灰呢？还不快丢出去！谁准你们翻我房间，动我东西？哎呀，姐姐，你回来的正好，
咱们府中一贯清正，怎能放置这种晦气之物？这是芸娘的骨灰，还给我。娘，您看姐姐她对养母如此孝心，连骨灰都舍不得扔呢。我知道江明珠的用意，是想借此挑拨我与生母的关系。母亲，芸娘养我一场，若将那骨灰随意外扔，别人岂非要说我们家忘恩负义？还请准许女儿放置宝华寺。姐姐刚回京，怕是不知道，宝华寺只供与官眷，这芸娘不过是乡野村妇，这怎配啊？婉婉啊，不是我不允，这宁国公府做主，可许江小姐养母之骨灰放置宝华寺，闻梵音，受香火。偏偏就有时雨，有时晴，有时风儿轻，飞檐低空掠过心太近。互相东，互相西，牵你点缀放定，笑问何处能得安宁。今日一事是我欠你人情，他日必还。不必他日，现在就还了。告诉我你的名字。江婉。青丝长发，婉君心的婉吗？不，是三千凡丝，读不婉情丝的婉。原来阿婉姑娘是这样决绝的女子。她总有种种理由靠近我，又把握恰到好处的距离。你怎么来了？阿婉姑娘忘了，上回见你的外婆，你还未归还。我只知一个道理，无事献殷勤，非奸即盗。小公爷乃宁国公之子，姐姐是当朝皇后，她身为国舅又深得陛下宠信，这般天之骄子，应当没有她要图谋的东西了。大姑娘，她定是喜欢你。这世上怎会有无缘无故的喜欢？便是我的亲生爹娘，也只会更喜欢从小娇养在身边的养女。她不似我，长于乡野，且双目失明。好在我对半路得来的亲情本无期盼。明明他才是生辰宴的主角，你们却给他准备这身衣服，是欺负他看不见吗？江侍郎，你既做不到公正，这生辰宴还是别办得好。不允手，关机走，回数怎断谁是客？线上剑，破空效果，猎物顺便见猎者。你究竟想在我身上得到什么？阿婉从不是妄自菲薄的人，怎么就不能相信是我喜欢你呢？自我回京，世家上流皆对我避而不及，未婚夫亦想解除婚约。你要喜欢我什么？图我是个眼盲的瞎子，图我是个长于乡野的假贵女。眼盲又如何？这世上多的是眼明心盲的糊涂蛋。至于你的出身，我自己便是高门，已经不需要娶个家世显赫的女子来为我助力。江婉，荒谬！我们做个交易吧，我治好你的眼，你便嫁给我做妻子，如何？最疼爱我的芸娘已经离去，我早对这世上的任何感情不抱期待。可骤然间，我遇到一抹骄阳，独照我身，谁会不想被坚定的选择呢？小公爷对他倒是上心，连天山雪莲这等稀罕物都没陷入宫中，反而给他治眼睛。怎么，你嫉妒啊？你也想获得傅兰彻的青睐？怎会呢？我心悦之人是你，我方才不平，纯粹是觉得江婉不配罢了。傅兰彻就是逢场作戏罢了，你当真以为他看得上江婉那瞎子？
我是个盲女，今日重见光明。我呆呆望着眼前俊美的不可思议的男子，只觉如坠幻境，很不真实。怎么这副迷惘的表情？可是对我的容貌不满意？不是，我只是觉得我平和得此知心人，既权上解冒卷，占尽世间种种好处。那阿婉是怀疑我靠近你别有用心？我若选择他，我便信他，疑之不爱，爱则不疑。阿婉真是一位很特别的女子呢。恭喜姐姐双目复明。婉婉，过来这边。哎呀，让为娘好好看看，你的眼睛当真看得见了？父亲，母亲，我要与顾家公子解除婚约。你双目复明，顾家便没有理由嫌弃你，你怎么反而要退婚呢？这样特别的阿婉，却深系他人婚约，我都要吃醋了。爹爹忘了，姐姐她心有所属啊。可是宁国公府的小公爷，我瞧他时常过来，原来竟是他心悦你。那感情好啊！这傅小公爷人如其名，其品貌都是京中一等一的，自然是要胜顾丞相家的公子许多呀。到底是小公爷棋高一招，竟让江婉心甘情愿的退婚了。Savage， 傅兰彻怎会与我前未婚夫相熟？我心中莫名生出些许不安的猜想。交易已成，东西呢？放心，我不会忘了。啊，那不是江婉吗？你我的赌约今日结束，我希望此事再无其他人知晓。若外头传出什么风声，在场诸位我一个都不会放过。小公爷这是什么意思？难不成他还怕江婉知道？你与顾青野说的话我听到了，我想知道是什么赌约。男人之间总有些对赌，不过那只是小事而已。阿婉，你不要多心。傅兰彻，我知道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秘密，我尊重你的隐私，但如果你做了错事，若你愿坦诚，我会接受，不会苛责于你，因为我知人非圣贤，孰能无过。想什么呢？我不会伤害你。小婿在此向岳母立誓，傅兰彻这一生只会对江婉好。所有人都认定我与他好事将近。婉婉，外头都已经传成这样，那傅小公爷可跟你说过何时来提亲啊？他不会来了，可怜姐姐痴心错付，更可怜爹爹阿娘期望落空。那傅小公爷接亲姐姐本就是一场骗局。在养母坟前立誓要娶我之人，却迟迟不来提亲，让我沦为满城笑柄。傅兰彻是什么人呢？皇后是他胞姐，太后是他姑姑，他生来便是天皇贵胄，怎么会娶姐姐为妻呢？不过也不怪姐姐如此拎不清，毕竟你长在乡野，不知这上京贵族间最重门第。婉婉，为娘问你一句，你与他可有夫妻之实？若是有，我与你父亲便上门去，让他纳你为妾。母亲也认为我出身乡野，不配为他正妻吗？正妻，咱这位大姑娘可真敢做这美梦，到底是从乡下来的，不知天高地厚。癞蛤蟆想吃天鹅肉。你们别这么说，大姑娘生得好，倒也是只漂亮的癞蛤蟆。芸娘说，爱情本是世间最稀缺之物，若得幸拥有，便该努力珍爱，不因他人闲言动摇感情。然而他向人间蒸发，不见踪影，我决意去问个明白。江家大姑娘在外求见。
赌约已结，不见。你我如何相拥？某个时空，是未来或旧梦。一夜一瞬惊鸿，却寻不到你的影踪。偏偏回忆放纵，指尖落空，多痴情多懵懂，却不敢问你一句是否心动。未婚夫对我避而不见，众人闲言他必是有了异心。可在此时，我收到他的信。阿婉，见字如晤，今日病来如山倒，恐传病于你。纵相思难挨，亦不敢相见，盼卿谅解。我就知道我不会看错的。大姑娘，你要去哪儿？为他祈福。万种绝深，献给曾经某个眼神，在其中月落日升落。你骗过现实，骗过时辰，也骗过今生。你欲望不舍，我自困于惆怅。这千层台阶，他跪着不痛吗？世上竟有江大姑娘这般痴情的女子，我都要羡慕小公爷了。耍学幻想，且为忘记所有波人。若是你既然还恨，偏与我就算在这刻跪的头破血流也是无用功。我兰彻他根本没病，他是在骗你，连同他对你的感情都是假的，这一切都是因为一个赌约，原来的爱与剧总痛遍无所不能，心吞耍学幻想，且为忘记所有波人。若是你既爱还恨，偏与我借假还真。你跟江家长女怎么回事？外头都传你欲娶她为妻。母亲忘了，我与她不过逢场作戏，岂可当真？母亲放心吧，我不可能娶她。哼，是吗？你一向惊傲，便是公主来了，你亦不屑一顾，你却几次三番帮她，难保不是假戏真做，对她动了情。您都说了，公主尚且不屑一顾，何况一个来自乡下的四品醒官之女。金三分春色绵绵十里。原来是这样。谁在那里？江晚误入国公府，叨扰了，这便告辞。迷途知返倒是不错，管家送送江小姐。江晚，你这番情态可不像对其无益。母亲不必知，我自认半生坦荡，未曾欺人，随意有愧吧。景宇，我备下的厚礼，你送去江府给他。此番当是我对不住他。你名下一半的财产割让与江小姐，以示宽厚之喜。江小姐一跃成为女富豪，想必再大的怨怼也该消散了。以太半家财一场，当是我心计，可每每绕去，老中音容笑貌皆堂，我以为那是愧疚作祟。我撞破了他的骗局，他一味再来寻我，人生初恋，到头来竟只是一厢财帛交易。罢了，不知何时起，总是整宿的睡不着。这是我寻到的新品种，这花清雅幽冷，每次看到便觉像你。我以你作名，名作江晚花。我要将它栽种在各处的角落，让全世界的人都知道，我傅兰彻只爱江晚。撤下吧。脸色差成这样，昨夜可是没有睡好啊？没有，阿姐，我寻到运方了。我知如今贵妃势大，欲取你代之，有了这运方，中宫诞下嫡子，便可稳固后位。
这药你拿回去吧。阿姐受困多年，为何？这些年宫中无嗣，并非我有疾，而是我刻意避孕。阿彻这般聪明，当明白盛极必衰的道理。宁国公府已经盛极，若我再生储君，必成催命符。原来是这样。这孕方难得，你必是费了很大心力才寻到啊。阿姐，我为了这药方负了一人。什么？你当真糊涂啊？你还不快去寻他，早早坦白，兴许还来得及啊。我以为此生不会再相见了，未曾想我竟从那憔悴的眉眼中窥见了一丝迟来的悔意。我们谈谈。四品小官之女，与公府世子有如云泥，无话可谈。若我说我悔了呢？悔用赌约折入你，悔因傲气否认了与你的感情，是我不敢承认我在假戏里对你动了真心。那又如何？这几日每每想到你，便悔痛难眠。我欺骗不了自己，原来从初次见面，我便喜欢你了。赌约只是我靠近你的借口而已。我想跟你在一起，如果你同意，我这便去江府提亲，聘你为妻。可我不稀罕。有一年三春过，桃花如花。你我明明两情相悦，没有这般与我置气吗？小公爷忘了，你已经许我钱帛做补偿，我也收下了，便是原谅你了。默认了恩怨两相，从此再无瓜葛。此时此刻，我终于明白，当初送钱帛抵偿之举是多么愚蠢，有多么伤人。对不起，阿婉，我向你认错，请你看在我们心意相通的份上，不要毁灭这份感情好吗？当我请求你。我去，这还是那个高高在上，连公主都敢拒绝的傅兰彻吗？你觉得我在置气，但我真不是。你我之间已经过去了，就算曾经有过什么，也已是结束。是你说人人都会犯错，如今向你认错致歉，你却不肯宽宥，就这样给我判刑定罪，凭什么跟我提结束？傅兰彻，我给过你坦白的机会的。傅兰彻，我知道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秘密，我尊重你的隐私，但如果你做了错事，若你愿坦诚，我会接受，不会苛责于你，因为我知人非圣贤，孰能无过？想什么呢？我不会伤害你。分明是有很多时机可以坦白，你却选择让我亲眼撞破你的谎言。我纵然一开始是动机不纯，可我也在其中投入了真心。只要结局美满，一样是动人的佳话。谁会去细究过程中的那些不堪呢？这便是我跟小公爷的不同了。你心胸宽厚，不拘小节，而我生来便是锱铢必较，眼底不容杀。江婉，你可真够绝情。我会让你知道，你志气俱佳有多不智。我不会再来找你了。姑娘，我们真的要离京吗？你跟小公爷到底是有缘无分，不过你也莫伤心，回娘一定给你张罗一门好婚事。娘，你也太着急了，姐姐可是同小公爷那样精彩绝艳的贵胄交往过的，您眼下给他寻的夫家，怕是难以入眼啊。阿婉，这就是你的不是了。小公爷那是什么人才，岂可有你眼高手低呀？妹妹倒是了解我，我与傅兰彻交往过，轻易看不上等闲男子。
不过丞相家的大公子顾青野也不逊色多少呢。娘，您看他，姐姐被小公爷所弃，他便耍赖，吃起回头草。明明当初也是他自己要退婚的。哎呦呦，明珠莫哭莫哭啊！我跟你爹爹绝不允许阿婉这般撬你姻缘。母亲一个抢字用得真好，都忘了这姻缘原本是我的。顾青野如今是我的夫婿了，我绝不还你。急什么？我开玩笑的。你这孩子非要开这玩笑，都叫你妹妹急眼了。我若不试探，又怎让母亲知道您的心眼有多偏颇？他拜您膝下承欢多年，您偏袒他也无可厚非。只是你也实在不必对我强装慈爱。其实我并不缺母爱亲情，并不执着。还有，你不必把我当假想敌，你所渴求的，我未必稀罕。我要走了，不会与你争什么。姑娘，东西都烧好了。你要去哪儿啊？人人都说京城好，我倒觉得不过如此。哪有姑娘家外出漂泊的？我与你父亲已为你相看了夫家，虽不及宁府显赫，但也是不错的归宿啊。谁说女子非得嫁人不可？唯有婚嫁，这一生才有依靠。母亲，我不是那菟丝花，不必攀附谁而活。我要做那大树，自己便可遮风挡雨。你怎还会骑马？快下来，成何体统？我不是贵女，既是你们口中的乡野丫头，自然是爬得了树，骑得上马。驾！你这前未婚妻飒爽明媚，不是寻常闺秀可比啊！江婉，你若愿意，我许你平妻之位，你们姐妹二人平起平坐，定不叫你受委屈。青野哥哥，你怎么能……我只娶你一人总行了吧？顾青野，我才是你的未婚妻。那日在街头重逢，我情愿他对我哭诉撒气，愤怒诘问，也不想见他那霜雪般冷冽无波的眼眸，反将我衬得狼狈不堪。尤其那日我在众目睽睽下朝他低头道歉，他却绝情至此，我再难支撑，对他撂下狠话。我自持簪缨身世，高坐云端，记着过往女子们对我的追逐，我将她对我的拒绝视为欲擒故纵。我在家中焦灼等着，可未见转机。直至今日之夕，她要离京，我恍然失措，再也无法自持。我恨她的清高冷傲，不肯低头，可我那颗不争气的心却独独爱着这样的她。我还能留住你吗？你知道答案。那我想问，你可曾喜欢过我吗？你可曾喜欢过我吗？罢了，你不用说了。说你喜欢我，又怎会那么决绝地脱身而去？似乎所有人都觉得我是个万物难入心的冷石头，我也差点以为自己就是那样冷心冷肺的人。若非度过那么多难眠的夜，我从不知原来从黑夜等到天明是那样漫长。若非袖枕上的诗意提醒我，原来我也是在意过的。傅兰彻，你还要问我答案吗？对不起，是我让你伤心了。最没有资格阻止你的人是我，你去吧。其实我有些好奇，能驱使你接近我的那个赌约筹码究竟是什么？顾青野之父顾丞相手握神医药方，可解我长姐之疾。她虽为皇后，但无子嗣，上与帝王情感淡薄，下有贵妃虎视眈眈。那时我便想借中宫之佑，续家族荣耀。作为家族继承人，你所谋深远，宁国公府有你这样的人接掌，是家族之幸。作为伴侣，你用心不专，并非良人。若我愿放弃家族，从此一心向你呢？我不是天真的小女娘，不会因为别人的孤注一掷而感动的。戏文中惯爱些放弃一切，私奔天涯的浪漫，却从不提起漫漫余生里那些日久情薄，那些悔恨怨怼。傅兰彻，我们止步于此吧，谁也不要回头了。我与他是阴差阳错，有缘无分。若时光能重来，以那时的阅历和心境，我大约还是会重蹈覆辙，做出错误的选择。可即使结局像今日这般痛苦，我还是想要遇见。
他的出现是来打破我与生俱来的傲慢，让我明白我的无知与不足。想来我当真是个无用的人，既留不住他，也忘不掉他，便任由他如沙粒一般扎入我的心，在日复一日的刺痛中长成了不可磨灭的痛执。离京的那3年，我去看江南的烟雨，踏足苍极的塞北，使各界美味混四周闲吟。姑娘不该在外漂泊的，何不如在家做尊贵的嫡长女，承欢膝下，得父母宠爱，一世无忧啊。人各有缘法，像我这样四处游山玩水，缺钱了只管往家中差遣，岂不逍遥？姑娘年纪轻轻，事情倒是淡漠。并非情感淡漠，世间感情有得有失，我尊重其结果，不想强求。因还是与我家人失散，得芸娘养育，做了那上树下湖的野猴儿，清贫却自由。稍长年岁后，获知了自己的身世，也曾悄然回京探看一二。他们早已收养了孩子，取名明珠，视作掌心爱宠，填补他们失去女儿的空缺。我悄然退离，从此再没想过要认亲。后来芸娘病逝，我哭伤了眼，为以后生计打算，我回了江家。我既是索要财帛义务，便不会再奢求真情。而今我又借家族之便，得了一封荐信，拜入久负盛名的白鹿书院。这样的生活又有什么不满呢？我养育你多年，不是让你去跟顾青野自荐枕席，传出未婚先孕的丑事儿来。我也不想这样的，可我只是个养女啊，我除了自己筹谋，还能如何？是我的女儿，受我多年宠爱，我自会将最好的奉之。何苦自甘下贱？女儿，难道我不是江晚的替身吗？代替她陪在你们身边，你们对我怎么可能有真心？这些年呢，我竟养出一头白眼狼。爹娘与我万般宠爱，可我自卑心作祟，时刻提醒自己并非他们亲生，他们不可能真的爱我。为了我自己的出路，我置江府脸面不顾，爬了顾青野的船。当孕肚难藏，逼得本就想退婚的顾青野不得不娶我。我如愿嫁入顾家，却从此断了跟爹娘的情分。后来那3年，我在顾府受尽耻辱。后来顾青也遇见一个容貌似江晚的人，他便不管不顾，将人迎进府，不舍他做小，不惜将我贬妻为妻。被困后宅6年，我终熬不下去，费尽力气逃跑，却在街市上遇见衣锦还乡的他。江先生，我可出千金，求过保一副。素闻先生高才，可否为我儿取名？听闻他多年前便拜入白鹿书院，成绩斐然，才压众人，每年考试皆为魁首，人人称他为魁星转世，仰慕者众。身为女子，亦可被称为先生。我后知后觉，忆起他说过的话，女子一生的归宿并非只有嫁人。原来女子不嫁人，也能有这样精彩的人生啊！娘，婴儿好饿，你回去跟爹爹认错，让他给我们饭吃好不好？我们不回去了，像江晚那样离开了家族，也能过得很好的。江晚是谁？这满朝文武，谁不羡慕我生了这样优秀的女儿啊？啊，阿婉当真是给咱们江府争脸面了。婉婉，你这次回来便好好在家里住着，要什么缺什么，你尽管开口。我此次回来是受命做司城。那感情好啊，我的女儿便是我朝唯一的女博士了。是做西川的司城。西川，
那等偏远高原之地，那不成啊？我已决意前往，爹娘无需再劝。多带几个护卫去吧。去到内地，你就要多多保重自身。我醒得的，母亲放心吧。我带了千余精锐，定叫西川无人生乱。6年再见，他袭了爵位，蜕变得更成熟稳重了。6年的时光，足以淡忘一切，因此，我不认为他是为了护我才去西川。傅某遵圣意调往西川就任，为西川刺史。江思成这一路上就互相关照了。都是同僚，应该的。要很用力，才能克制住重逢的惊喜。只有装作前情淡忘，才能靠近他身旁。这6年来，他天南地北的游历，而我有家族牵绊，无法陪在他身边，于是命暗卫护他一路前行。每夜处理公务时，打开远方寄来的物事，尝他在江南用过的桂花糕，喝他在塞北饮过的烈酒，收藏他喜欢的红叶，仿佛这样就是与他共同经历了。如今我终于交付好家族凡物，能够追上他的步伐。纵然他此生不会再爱我，只要余生目光所及有他，便幸福之至了。我漫漫余生，思念太沉重。你含笑的眼眸如星河茂盛，你来去太匆匆，留我慌乱激动。回忆好似一阵春风，在我梦中拂过了山水万重，不停留。你我如何相拥？某个时空，是未来或旧梦。一夜一瞬惊鸿，却寻不到你的影踪。片片回忆放纵，指尖落空，多痴情多懵懂，却不敢问你一句是否心动。